大家好，我是智龙峰的外门。这一期的视频是跟大家介绍如何购买显微镜和显微镜的日常保养。现在的手机主板支撑度越来越高，已经不像以前的老款手机主板那样零件都是很大块的，现在的零件都是越来越小，所以买个适合手机维修的显微镜是有必要的。现在这几款就是市面上比较常见的显微镜，前面这两款是我们早期的时候购买的，已经被我们淘汰不用了。现在主要使用的是这两款，前面这两款在我们固定在桌面的话，我们的腰就不会那么辛苦，因为如果有这样的工作台的高度，再加上它这样的高度，我们的腰就要伸直了，这样子很辛苦的，所以我们直接就改装，直接就在这个桌面上固定。如果是购买的话，我建议大家购买这一款，因为这个是性价比比较高的，它加灯加运费大概都是750左右。而这一款的价格大概去到2100左右。如果大家要选购3部的显微镜的话，一定要选清楚，因为现在市面上有一种是伪3部的。什么叫伪3部呢？这里有一个双部的切换的那个拉杆，如果这里有切换的那个拉杆的话，那个就是伪3部。那个什么叫伪3部呢？因为它不可以同时3个一起看，它那种是怎么样呢？如果有这个按键的话，它就会牺牲了一边的观察，它就剩下了摄像头还有这一个观察，它就不可以三个同时观察的，所以我们选择3部的时候一定要选对。新买回来的显微镜，我们第一时间调节好它的清晰度。先闭上左眼，用右眼来调节右目镜的清晰度。调节好右目镜之后，我们再打开左眼，用左目镜上的微调来调节它的清晰度。当双眼可以清晰的看见物体的时候，那就证明了调节完成。下面就由万年为我们演示这几款显微镜的优缺点。先是第一款的显微镜，因为工作台的尺寸限制，在焊接主板的时候，主板过长的情况下，我们就很难观察作业。如果再加上夹击板的话，我们更难操作。接下来看第二款，无论是尺寸还有它的高度，我们在焊接的时候是特别辛苦的，因为要把烙铁和主板成型一个平衡点，这样操作的话手特别累。接下来是第三款，无论它的尺寸和高度都适合我们平常使用，无论是单主板作业还是加夹击板作业，都不会像前两款那样有空间上的限制。最后是第四款是3部的显微镜，在平时的操作，我们可以通过显微镜来作业，还可以通过摄像头来作业。显示屏不但可以观察，还可以作为一个演示，在教学方面是非常有用的。从万年的肢体语言和面部表情就可以看得出第3款和第4款的显微镜有多么的好用。在日常的使用，在所难免有灰尘，还有松香，还有其他脏物会沾到显微镜上面。我们使用无尘布沾些天钠水，然后清理镜面的表面。在天钠水还没有完全挥发的时候，我们用干布直接擦干，镜面表面的脏东西就会去除。显微镜下面的镜面也是同样的方法来清理，因为平常我们在维修的当中，在所难免会淹到松香在上面，也是用无尘布沾些天钠水
抹除镜面上的松香，然后再用干布擦干，这样子就可以清理吸附在镜面的松香。经过以上的介绍，大家应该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出适合自己的显微镜。如果想观看更多的美术视频和更多的仪器介绍，请继续关注我们摄影风。下一个视频再见，拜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大哥。得未？大家好，我系智能風嘅 Sandy。唔好笑啊！Action！ Action！ 大家好，我係智能風嘅 Sandy。呢下我向大家介紹一下平時點樣選購顯微鏡同埋日常嘅保養方式嚇。講到句啊，自己講笑。大家好，我係智能風嘅玩文。一期嘅視頻同大家介紹如何上購顯微鏡同顯微鏡嘅日常保養。智能風 Take 3。大家好我係智能風嘅灣文。呢一期嘅視頻同大家介紹如何選購顯微鏡同顯微鏡嘅日常保養。Good take。